国民党想要辅选张善政，企图毁掉我和相关的老师的声誉我觉得无法接受我们近日就会做出按铃申告。大动作开记者会，新竹市长林智坚罕见动怒，扬言提告。导火线正是国民党指控林智坚中华大学硕士论文抄袭政府委托案，全部抄袭啊！所以他只改了一个某科学园区的一个字而已。我们3个人一起联名发表的这个论文其实就可以验证我们没有抄袭。这个我们是原著。面对质疑，林智坚直球对决，更秀出时间序打脸王宏威。因为新竹科管局2007年底委托中华大学进行研究，林智坚便全程参与研究小组。隔年4月还跟小组成员在研讨会联名发表论文。6月林智坚也完成论文口试，整个计划林智坚从头到尾全都参与。当初的小组成员也加入声援行列。中华大学副教授贺立行和王明朗发出共同声明，并亲自署名，强调林智坚确实参与讨论和问卷发放、回收以及资料分析。论文使用相关研究内容，教授们都认为合情合理。但不单如此，就连林智坚的台大国法所论文也被国民党紧咬不放。为什么最后写出来的字句内容会一模一样？这个当然就是抄袭嘛。那我以自己设计的问卷收集的一手的民调资料作为分析的依据。于先生是用了我提供的资料，也参考了我的初稿，只是我比较晚毕业而已。当时林智坚的指导教授国安局长陈明通也替林智坚喊冤，说是于正煌硕论不理想，他才征得林智坚同意，把民调资料和章节内容给于正煌参考。只是于正煌先毕业，才让外界误解抄袭，真是有理说不清。从于正煌当年的论文谢词，也足以证明林智坚没抄袭。因为于正煌直接写明是口委陈明通帮忙协调，林智坚提供内部民调数据让他分析，也对两人表达感谢。我觉得非常的抱歉，那每一次因为选举，那就造成老师的困扰就连民众党赖香伶也加入助攻，要求林智坚说明。现在证据摊在阳光下，不止林智坚硬起来考虑提告，教育部也强调，若接获检举，会在4个月内完成调查。3立全华南方周凯台北报道。